娱乐八卦，看港圈风云，揭秘明星背后的故事。大家好，这里是港圈日报。2017年，安以轩和陈荣炼在夏威夷举行盛大婚礼，他哭着说：“这辈子赢了算你的，输了一定是我错。”结果2022年1月，陈荣炼涉嫌非法经营赌博、洗黑钱等罪名被捕。12月5日，法院一审开庭，他面临38项指控，索赔6.38亿，还有一堆债务。庭审现场却不见安以轩的身影，他的社交动态已经近一年没有更新，经纪人都联系不到。这场富豪和女明星的婚姻输得一败涂地，那到底算谁的？3月8日，澳媒报道，陈荣炼因涉嫌不法赌博案在澳门初级法院结案陈词。当时陈荣炼身穿灰色西装，佩戴口罩，看起来精神不错，莫非他对自己的现状满怀信心？他在最后关头一改一庭时的沉闷，就部分案情做出澄清，极力否认自己黑社会的事实，控诉我同员工犯罪集团黑社会，我本人不认同。陈荣炼还拿自己做过的贡献证明德进不可能是犯罪集团，自己不可能是犯罪集团头目，称德进及员工热心参与公益，成立慈善会，在内地偏远山区兴建学校，帮助有需要的人，还会每年前去探望。除此之外，他还大打感情牌，为德进员工求情，称对手下员工及其家人感到抱歉，自己知道这段时间他们承受了很大压力和精神折磨，同时指出被列为嫌疑犯的每一位员工都十分无辜，他们只是家中的经济支柱，并非因为利益加入黑社会，只希望他们和家人重返正常生活，继续为国家为社会做贡献。他还将感情牌打到自己身上，听家人说90岁的父亲躲起来流泪，两个年幼的子女问老婆爸爸为什么还不回来。陈荣炼感情到了，一度哽咽不能自已。距离2022年1月29日被捕已经一年有余，这么长的时间家人看不到他，他肯定也格外思念家人，鳄鱼的眼泪或许也有半分是真。最后他希望法官能够做出公正裁决，无罪释放他和员工。陈荣炼涉及83项罪名，坚持认为自己无罪，而控方则认定他被控的83项罪名获得高度证实。这一点倒是跟席敏华截然不同，席敏华坚持上诉，态度强硬，陈荣炼则在法庭一点没有小赌王的架子，反倒动之以情。看来同是小赌王，处理事情的手段各有特点，如今宣判在即，希望法律不漏一条鱼，让有罪之人得到应有惩罚。如果真有罪，那么打什么感情牌都没有用，况且这感情牌也可能有一些一厢情愿，不知道陈荣炼是从哪位家人口中得知其他家人的近况的，反正不太可能是安以轩。陈荣炼在陈述完之后就往旁听席看了一眼，却没有和在场的家人交流，也许是发现安以轩并未在列，夫妻大难面前各自飞的现实令他一时失去了说话欲望。安以轩自陈荣炼被捕以后就异常低调，除夕夜以泪洗面，热衷晒奢侈品豪宅的习惯也在一夜之间消失得无影无踪。始终梦想嫁入豪门的安以轩，不知是否对当初那句赢了算你的输了算我的结婚誓言认了命。陈荣炼被捕入狱后，一直有传闻安以轩在办理离婚，试图撇清关系，安以轩艺人的身份没丢，只不过一心沉沦在豪门太太的美梦里，算得上半退圈。如果他能干净从陈荣炼那堆烂摊子中脱身，还是有希望重新拾起事业的。不过据陈荣炼本人回应，两人并没有要离婚的打算，当然他的话也没有得到安以轩本人的证实。两人在2014年年底官宣恋情，并在2017年官宣结婚，陈荣炼送上价值千万的10克拉超大钻戒，两人的婚礼惊动了半个娱乐圈。当时在拍照环节，安以轩常常羞涩的捂嘴笑，实则是故意露出自己的超大钻戒，她一时成为台湾嫁得最好的女星。婚后安以轩暂时告别工作，先后生下一儿一女，陈荣炼为了感谢老婆再次送上了超级大礼。
为安以轩购置了四套豪宅，家里的一个摆件高达百万，墙上随便一张挂画就是藏品级。安以轩看中一个价值500万的麋鹿装饰，陈荣炼立马买下送给他，安以轩成为了名副其实的豪门阔太，而陈荣炼的野心却在不断增长。2013年，他正式成立德进集团，业务涉及博彩、地产等多个行业，同时他还积极捐款，经常参与慈善事业。河南暴雨、武汉疫情，他都以夫妻名义捐出百万善款，这都是他在为洗白打下基础，再借由安以轩的明星效应不断放大。陈荣炼在澳门的影响力越来越大，有了竞争新一代赌王的潜力，他开始斥巨资收购股份，为赌牌竞拍做准备。但在澳门想要做博彩，肯定绕不开何家。洗米华和四太梁安琪合作，陈荣炼则选择了三太陈婉珍，并于2020年花费13亿港元从三太手中购入丽骏集团股份，他一跃成为丽骏最大的股东。这家公司旗下有著名的渔人码头、巴比伦赌场，公司创始人曾经是何鸿燊的左膀右臂。三房虽然在何家一直以来都非常低调，既没有大房正房的地位，也没有二房强势的手段，更没有四房的偏爱，就连三房的子女也算不太争气。但陈婉珍能够在何家立足就已经不简单，她曾经是大房太太李婉华的看护，而她的姐姐则是二太蓝琼英的干姐姐，背后的关系错综复杂，她的财富和人脉不容小觑。当陈荣炼买下陈婉珍大部分股票后，他和安以轩的名字排上了富豪榜。2021年，他名下的贵宾厅数量超过了洗米华，夫妻俩也有了赌王赌后的新头衔。只是陈荣炼没有想到，买下丽骏竟然是他衰败的开始。这家公司并没有带来理想的利润，反而股价一跌再跌，仅仅2021年上半年就亏损近7亿港元。原本叠马仔巨额收入的背后就有一大半是见不得光的灰色收入，再加上亏损的压力，陈荣炼赚钱的野心越来越大。他和洗米花一样，在网络上设立非法赌场，同时参与洗黑钱生意，非法资金高达15亿。但洗米花暴露得更早，2020年他便接到温州警方的调查，他旗下的太阳城也陷入资金危机，工资都无法及时发放。2021年11月，洗米华被依法拘捕协助调查。另一边的陈荣炼已经开始慌了，当他被拘捕的时候，正在公司销毁证据。当时临近农历新年，安以轩成了外界最关心的人，虽然他没有出面发声，但据说他的日子并不好过，每天以泪洗面，哭着过完除夕。安以轩从小患有心脏病，不能受到严重刺激，家人怕他哭坏身体，而昔日娱乐圈的好友们没有一个敢发声。安以轩和吴佩慈的下场一样，他已经带着孩子悄悄回到了台湾娘家，父亲想必有能力保护他们母子三人周全。作为陈荣炼的妻子，安以轩必然会受到牵连。首先，他名下的账户遭到冻结，有可能还要承担巨额债务。相比之下，陈荣炼的前妻好像才是真爱。据说他的前妻叫 T 小姐，和安以轩年纪相仿，在他还是一个叠马仔的时候，两人便生下了一个女儿。离婚后，他每个月支付9万元抚养费。陈荣炼对这个女儿非常宠爱，听说女儿喜欢出海，便大手一挥送出一架游艇。在事发前，他将公司 20% 的股份赠与前妻和女儿，并将一部分资产转移到女儿名下。十几岁的女儿已经资产过亿，一辈子衣食无忧，即使她出事也能保全这部分财产。安宇轩曾经帮助陈荣炼的大女儿高调庆生，一家人看起来非常和睦，只是不知道这次他能否保持后母的风光。在陈荣炼被捕之后，为了不连累公司，他已经卸去了公司所有职位。在这次庭审当中，陈荣炼的83项罪名成立，犯罪所得归特区所有。陈荣炼本人涉及金额高达300多亿，他从中获益超过13亿。
值得一提的是，八日的庭审只有被羁押的首被告陈荣炼到庭受审。主任检察官谭启军表示，根据获得的证据显示，陈荣炼在毒底面中具有决策角色，利用德进集团作为掩护，和几十名员工配合，通过毒底面进行犯罪活动，证据确凿。陈荣炼早已没有了之前的嚣张气焰，陈荣炼这次的陈词可以用卖惨、求同情、乞求来形容。不过按照目前的形势来看，不仅要没收所得，还要被判监禁。初级法院合议庭主席林炳辉表示，具体要判多久将在4月21日上午实时宣判。无论如何，陈荣炼都无法撇清关系，这也意味着安以轩要荣辱与共。安以轩的豪门梦碎了，曾经的风光都已经灰飞烟灭。真正的豪门不愿意娶女星进门，即便娶回家也不许抛头露面，更不能炫富。但凡能够富上三代的豪门，一定爱惜家族门楣，绝不愿意登上娱乐封面。而像陈荣炼、奚米华这样的叠马仔和女性的绯闻，不过是他们扩大影响的工具。安以轩最终是陈荣炼赌王之路上的棋子，只是可惜赌输了。那么今天我们就聊到这里了，请您点击订阅，打开小铃铛，让我每日准时为您播报明星的趣闻趣事，我们明日不见不散。